中午睡觉刚起来啊，今天中午睡觉之前，我不能让 AI 给我在这闲着，对吧 ？AI 现在是我的那个什么，是我的工人，我是他的老板，不能让他闲着。我睡觉之前，我让他同时运行三个项目，正在帮我写。第一个项目就是让他写了这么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 C 盘文件这个转移工具。目前呢，我只转移 C 盘，后面我可能会去调整，对吧？升级一下，把别的盘也让它转移。为什么？因为 C 盘这东西我真服了，我都特别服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 C 盘啊。今天的 C 盘啊，现在有25.5GB，我几乎隔个7、8天、10几天，我这个 C 盘我必须得整理一下，不整理它就剩下5、6B 可用了，5、6GB 可用啊，特别崩溃啊！现在还有20多 K、20多 G， 是我清除了好多东西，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但是我想想过不了几天肯定会越来越多。我一开始的 C 盘只有多少 G？100个 G 啊，后来我就用那个分盘工具加了几十个 G， 加几十个 G， 一直加到现在220多个 G。我实在是不想再加它了，因为我其他的地方我也比较缺啊。我的硬盘现在硬盘这么贵，对吧？我也不再去买了。你看我多少 G 的硬盘？我现在是2个 T 的硬盘啊，2个 T 的硬盘都是固态。但是现在没办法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我就想了这么一个工具，我就让 AI 去帮我做这么个工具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现在 AI 给我写完了以后，当时有点问题啊，我让它整了好多功能啊，让它改，一直在让它改啊，已经改了好长时间了。然后还有其他2个项目是什么？就是我用这个 Cloud Code 去弄啊。这 Cloud Code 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在这儿啊。哎呀，反正这好多东西啊，好麻烦啊！你们看，我睡觉的时候我就让他在做啊，一直没让他闲着。为什么我可以睡觉的时候让他去做？因为我可以把多个指令，比如说我现在我要睡觉了，对吧？我会先想好啊，比如说下面我要做什么，哎，1噔噔噔噔敲上去，2我要做什么，叨敲上去，3我要做什么，叨敲上去，敲完了以后你就好吧，你就可以睡觉去了。他就会按照1、2、3去帮你把这些东西，执行完一个，再给你执行另一个，甚至他会把你这个新的指令，直接加到他现在正在执行的过程中，对吧？他揉起来一起给你执行啊。所以说现在这个 AI 真是太厉害了。我准备把这个工具开发出来以后，大家需要的话，可以在那个评论区联系我，我分享给大家啊。这东西不收费啊，分享给大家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儿了啊。